大家好，欢迎观看千大吃货的烘焙教程。坦白说，这个梦龙蛋糕卷是真的好吃，但是做法相对来说肯定就没有那么简单。新手来说，建议可以做成巧克力蛋糕卷，不加脆皮的部分就用我这个可可蛋糕卷的配方，它不塌陷，很松软，高度也够，也不开裂，加上奶油，切出来非常好看，而且口感也很好。先准备需要保温的食材，椰子油、巧克力和淡奶油，建议使用50%以上的黑巧，顺滑度会更好。今天我的黑巧用完了，改成牛奶巧克力，做出来的淋面会偏厚。用蒸锅加热软化巧克力的方式真的是非常方便，你试了之后就知道了。做蛋糕卷之前，烤箱提前预热，牛奶和玉米油搅拌乳化均匀，过筛低筋面粉和可可粉。大致拌匀后就可以加入蛋黄，无需过多搅拌，拌匀即可。做好的蛋黄糊呈现流畅的滴落状。这次的配方液体含量偏多，做出来的可可蛋糕卷特别的松软。室温10度左右，这个环境下做梦龙蛋糕卷特别合适。夏天建议开空调降温。蛋清的打发，细砂糖分3次加入，打发至大气泡加入第一次。打发至蛋清出现纹路，加入第二次，最后打发至出现清晰的纹路，并且能挂住打蛋器，加入第三次。加入细砂糖后，先打发至实心发泡，然后一定要转中低速继续打发，可以看见蛋清的纹路变得越来越清晰。提起打蛋头是下垂的小弯钩，碗里也是这个状态就可以了。取一部分蛋清混合蛋黄糊，再全部倒回蛋清里。先用蛋抽快速拌匀，这时候碗底还会有一部分蛋清，这个就需要借助刮刀抄底拌匀。拌好的蛋糕糊光泽度好，流畅度也好，用的是28厘米的烤盘，已经提前铺上油布。倒入蛋糕糊后，不需要刮平整表面，挪动烤盘往4个角留平。做可可蛋糕糊，你会发现它其实是容易消泡的，会有大小气泡，这个不需要介意，并不会影响口感。送入烤箱。上下火160度烘烤28分钟，出炉后震一下，提起油布放置晾网上，等待冷却。这是4个比较大一点的鸡蛋，做好的蛋糕胚高度是接近2厘米。如果高度太矮，把前面的步骤复习一遍，很有可能你的蛋糕糊消泡太严重，或者是没烤熟。巧克力淡奶油的部分，软化好的巧克力和保温的淡奶油拌匀，等待冷却，再把淡奶油和细砂糖打至5分发。加入巧克力的部分，继续打发。做蛋糕卷的奶油需要打发的偏硬一点，觉得颜色太浅，还可以加一点可可粉调色。做泥面的巧克力，用牛奶巧软化后非常浓稠，加入椰子油拌匀，顺滑度一定要够，不然泥面起来会堆叠在一起。再加入花生碎拌匀，泥面就做好了。重点啊，泥面还是需要保温在30度左右使用，冬天可以适当的提高这个温度。看这个冷却后的蛋糕卷，非常的软，也不塌缩，不掉皮。倒扣后撕开油布，有一点油皮的存在，这个是因为我这个油布啊，洗的时候给它折叠了，有折痕，导致出现了这个情况。很多朋友蛋糕卷卷不好，今天会把卷的这个步骤放慢一点。梦龙蛋糕卷需要在正面抹上奶油，毛巾面用来做脆皮淋面，把奶油抹平整，四周留出一点点位置，等下卷的时候，奶油会自动挤过去。用一根擀面杖垫在油纸下面，提起油纸，现在做一个往下压的动作。这个过程蛋糕卷肯定会往前走，可以用烤盘顶住，或者是用手扶一下。这次的配方液体含量偏多，做出来的可可蛋糕卷特别松软，而且不容易开裂。然后把油纸提高，再卷过去。现在蛋糕卷是比较松的，我们借助一个大一点的刮板，扯住油纸的底部往里压，把蛋糕卷压紧。剩下就是给蛋糕卷定型，让它更圆一点。可以用硅胶垫调整形状，再把垫子卡紧，也可以用这种圆形模具，肯定会更方便一点。送入冰箱冷藏半小时定型。淋上在蒸锅上保温的淋面巧克力，没淋到的位置可以快速补上。重点啊，坚果碎一定不要太多，太多会导致切的时候巧克力脆皮开裂。烤盘下面垫一张保鲜膜，方便巧克力回收，而且不需要清洗烤盘。蛋糕卷的宽度我一般是切4厘米，这个量正好。切的时候也有一些注意的事项，手不要扶在底部，
手温会软化巧克力，留下痕迹。切的时候也不要反复拉扯，很容易让蛋糕卷留下奶油的痕迹。尽量是三刀切好一个蛋糕卷。最最重要的一点，巧克力泥面不要完全变硬后再切，软一点的时候切，蛋糕卷不会出现巧克力碎裂的情况。当然，用黑巧是更好。今天的教程就到这里了，觉得芊芊讲得够详细，就帮忙点个关注吧，下期再见。